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在沙漠看到骆驼不稀奇，但你有想过在森林里也能看到骆驼吗？美国俄勒冈州德斯休特斯郡警方日前接获民众通报，在森林里看到一只双峰骆驼在散步，经查原来是骆驼的绳子松脱与饲主走失，骆驼才独自在森林中闲晃。综合外媒报道，俄勒冈州德斯休特斯郡警方近日收到民众电话通报，只有只双峰骆驼在俄勒冈州中部的姐妹城 Sisters 山区散步吃草。警方表示，当时原以为是恶作剧电话，但前往看时才发现真有此事。随后，俄勒冈州德斯休特斯郡警长办公室 Deschutes County Sheriff's Office Oregon 的脸书专页也贴出骆驼与警车擦肩而过的影片，吸引大批网友热烈讨论。据了解，骆驼原住在俄勒冈州本德 Bend， 但因为饲主要到姐妹城来找朋友，便将骆驼一同带来，但因绳子松脱，才会在森林里游走。在警方发现骆驼不久后，正巧遇到饲主正在寻找它，骆驼也在与饲主走失90分钟后，成功与饲主团聚。相关影片请见